他 BJ， 好吧，我们就叫他 BJ 吧。对 ，Lee Byung 应该是来自中国香港。我们可以看到短排的直播桌，目前是筹码分布是非常的接近，还好，就在中筹的中间的满段。好，我们的50万港币买入的赛事即将进入单挑，所以两位选手稍事休息，我们为大家带来一段另一场正在同时进行的100万港币买入短排赛事的 Day One， 目前的前注级别是4000，庄位8000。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 Lam 在 Hijack Way 选择 All In A 勾杂色20万的积分牌，差不多是25个，25个底注。对，那其实现在我们直播间也在讨论这运气的部分，其实我觉得就是技术好的玩家，技术好玩家会比一般的玩家更容易进入前圈，那因为他进入前圈的次数会比一般人来得高，对，所以当运气好的时候呢，就可能打到很前面，那他有比一般人有更多的抽奖的权益，所以相对长期下来他的成绩就会比较好。对，好，他的 lamp 没有逮到后面有人想要 open，不然 Lamp 在这边 Limp 一个 AK 同花，应该也是想要 Limp Race All In。 其实上在转播这一次转播 Triton 短牌的时候，我想说能不能弄一个 Party Min 的短牌，是吗？短牌的，所以我是自己觉得啦，对，可是就是因为好像现在目前我还没有看到过在任何的场合有有抵持限注的，对，目前是完全没有的。完全没有。可是这游戏我觉得，但可能可以去对做一个，可能会蛮好玩的，不也不知道。而且我记得像以前像 Poker Stars 之前有办一个电视的 TV 秀叫做 The Big Game，那 The Big Game 它的玩法就是，他希望大家利用生筹码多打一些翻牌后，所以他们那一个 TV 秀是翻钱是有限注的 ，Pre-flop 是 Pot Limit。Flop 之后是 No Limit，可以，对，然后就会选一个抽奖，抽一个可能是业余的玩家来打这个比赛，来打这个跟一些职业玩家同台较劲，赢多少都是你的，输了你不用付钱。对，这个好像跟番前 Pot Limit 的2-7-3次换有点像啊，哈 ，Triple Draw， Triple Draw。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扑克游戏。好，但有人 limp 的状况，这 S Queen 会不会选择加注呢？选择加注了5个底注，那伯父有一个跟他一样的牌，伯父是拿到了一个差不多的一样牌里的。那我觉得应该会是个梗注，后手还太深了，而且再加上有一个位置，这边跟注3bet，我觉得都是一个都可以接受，对。他选择跟注，打得非常的谨慎。
我也是觉得这里跟注是更好的选择。对啊，对，因为你首先不知道这个位置加注出来的牌力是有多少，多强，对，多强。那么你有位置的优势。如果对于一个番前 limp 的 port 来说，你的 A 圈一定是遥遥领先这个范围，那么你可以做一个肆无忌惮的加注。但是在前置位已经有人有了动作之后，那 A 圈可能只是跟他的范围持平，那么不如去在有利位置的情况下打一个翻后。可以看到两位的手牌目前是一样的牌力，但是由于位置优势，这手牌我是明显更看好欧化是可以拿下李吃。对，可是如果泼妇这一个 S Queen 控制底池的 check 我觉得也是 OK， 因为毕竟上面开得蛮黏的啦。那可是如果他选择要下注也是另外一条策略，就基本上他这个牌打不打都是没什么所谓的。对，我看泼妇的手表应该也是同个牌子。哎，对，也是 Richard Miller。好，选择控制底池的 check。哦哦，这张，其实反正这个是最后是 Chop 的牌嘛，只是这张会让这个有点 Action。对，两位应该都会。两位应该都会去严格的控制自己的，就是去严格控制自己的 showdown value， 不太会让自己的牌被对手打跑了。在这个顶两队的牌力支持下，对，在这个96的底池选择下注35000，那我觉得泼妇这边应该也是个跟注。对，因为旗下的状况其实Andrewable 其实蛮可以肯定泼妇没有很强的牌，因为他在 IP 位置在 flop 其实没有做下注，所以对泼妇不太可能有三条顺子之类的牌。对，那他应该现在应该心里会知道自己的 AQ 是领先的，可是泼妇就没办法确定 Andrewable 到底有没有牌，因为他其实他可以 check 一些大牌是有可能的，所以我觉得他应该还是会选择谨慎的跟注，然后 River 再跟注，那如果对手 check 可能做个 value bet 之类的吧。对，因为在短盘里面两队的牌力强度也就差不多是一个顶堆的大小啊，选择加注，选择加注。这个后手量如果他判断自己大的话，也是可以选择直接 all in。是的，打光，毕竟还是顶两队嘛。对，因为他 call 了这个140000之后，也就深深套池了。应该蛮有可能会 all in。对，也可以 call， 但 call 和 all in 其实差不多。可是因为大家像这种如果是在 non-limit holder 里面不用想了，可是短盘里面大家就该不会真的中了吧，该不会真的 slow play king jack 吧。他现在无非就在判断，不过破发在这里的一个后卫加注的确是彰显了，因为在短盘里面我们知道大家在 turn 上的炸胡频率是非常低的。那么在这里他的确是彰显出了比 A 圈更强的牌力。这里他的 race 底线底端范围就是 A 圈。真的真的。对，底端范围正好是 A 圈。A 十 A 九可能都不一定会加注。对。甚至我 A 圈也大多数时候会选择跟注。对。啊，可以说后卫玩家为这个位置优势给他带来了很大的困扰，对，非常大的优势，因为可以看到前置位玩家很难做这个决定。面对这样子一个加注，他的 A 圈顶两队非常非常的难受。啊，选择跟注。那么跟注之后底池来到386000，而他的后手筹码只剩下125000。
好，那这边 Angel Rover 在他现在只剩下三分之一的底池。他会选择当背 all in 吗？他选择 check。如果他要选择当 bet all in 的话，不如在 turn 上直接 raise all in 回去了。那这里他的 A 圈，好，选择了 all in， 给了对手一个难题，在牌力相当的情况下，两次激进动作。已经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这就是后置位的巨大优势。他现在非常的头疼，非常非常的头疼。可能还是要跟了吧，如果跟了，不过的确面对这样子对手的两次激进动作非常非常的难啊。他选择放弃、啊、他选择放弃、哎、选择盖掉，因为的确是 must have king jack， 他觉得对方是 king jack， 因为的确是只能跟对手 chop 了，只能跟上去跟对手 chop 了。好，我们回到我们的 hands up Michael Soiza 跟我们的 Sam Greenwood，那他原本的筹码原本好像是三比一，现在可能我们现在看好像是变成二比一。那我们的第一名会有1150万港币，第二名会有800万港币，所以这个赛事的第一名可能还不够买我们的 Richard Young 的手表。对。对。如果是零五六的话，是买不起，还差一些。所以有一个 Pocket Sevens 在一对一面算是一个非常强的牌，就算这边 Button Limp Race 他可能都有可能会直接 all in， 对手有效筹码大概是25个大盲，然后选择加注到4个 BB。那我觉得 Sam Greenwood 这个牌算是非常好的 hands up 的牌，对，他可能也不可能弃，也不会轻易的弃掉，我觉得至少会是个跟注吧。还蛮难说诶，因为这里这个牌虽然是一个很好的结构牌，但是在 HU 当中他会输给很多的绝对强、绝对牌力压制的牌，一些 A high、一些 K high。好，我们来看这个 flop， 来看一下 flop。哦、oh, oh, oh, ，这一个 Sam Greenwood 对 Sam Greenwood 来说，这个牌根本就是 nuts 了。对，对啊，如果你跟了这个四个大盲进到一个这么大的底池的话，很难放弃。对，很难放弃。One over card 带双头顺，在一对一的状况之下，应该是会，只要对手任何极限的工作，应该就会打完。对。哦、oh, ，那你觉得这 Sam Greenwood 会打吗？我觉得他可能会 check， 我觉得他是一个蛮小心的玩家，尤其在20个 BB 左右，这里打也可以，不打也可以，对，打也可以，不打也可以啦。就是我觉得这两个策略都是可以走，对。可我看他比较喜欢 check 比较多一点，对。我看一些 draw hand 或 two over card 的 gashua draw hand， 我看他都 check 蛮多的。好，我们的 Michael 这张叠牌其实是对 Michael Soiza 是蛮有利的、哦。因为上面出现叠牌，代表说对手那个对子的组合其实是会减少的，那他的棋其实很有可能是领先对手。对，我对这手九勾是非常的印象深刻，面对对手的手对。曾经我也有过在 flop 用九勾看到了八九十的面，跟对手打光输掉。好，那那个 Soiza 是做了一个算是一个价值下注，也坚持也兼保护自己的七七啊。
这个尺码还不错。哇 ，River 开七就 GG 了。River 开七打光了，打光了，这个马量是逃不了顺子了。对。所以选择跟住吧，应该。看一下 River 是一张 K， 这里 Greenwood 也是可以非常轻易的选择放弃。对，只不过现在有位置人是 Greenwood。 对，那如果 Soiza 在这边选择 Check， 不知道 Greenwood 会不会选择一个 Bluff。 底池赔率1:1。 对，会给对手带来一定的困扰，因为毕竟现在 Saint Greenwood 是只有 Go High 是开不了牌的，那而且 Soiza 在 Flop 又 Check， 然后 Turn 打了一很小注，就是显现他自己的牌力并不是非常的大。那其实Saint Greenwood 这边是蛮有机会选择 All In Bluff 把这个底池抢下来。你会选择 All In 还是会选择打130万？我是他，我会直接 All In。如果要偷的话，要么就放弃。如果我选择要投的话，我一定会直接 all in。All in， 他选择 all in。Wow， nice hand。How much is it？ 那接下来就看一下我们的 Michael Soiza 有没有办法来抓这一个 bluff。嗯。其实你要用你用十配去抓，我觉得就还蛮容易的。可是其实如果你要用七七的话，被盖帽太多了。嗯，对，被盖帽太多，其实蛮难的。而且对手也是在 turn 有跟住你的一个 bet， 所以他也会担心对手是不是有八。对，可是变成是说他这边如果 all in 的话，就像这边如果 bluff all in 了，其实我能所能代表的牌其实并不这么的多，因为我这边如果我有十的话，我可能也没办法 all in， 所以这边就是要么是有八之类的牌，或者是我猜这里他会 fold 掉 K 十吗？我们就要看一下有没有办法逮到一个这么大的 bluff。你在前置位面对一个后置位激进对手，你就非常的困难，因为你就是会经常遇到这样的情况，对手的一个大的下注，就是让你面临被考试的局面，让你做选择题。可是 Soiza 其实也算是蛮能扛的玩家了，对，不过绝大多数我相信很多人都会被打盖，那如果这一把如果 Michael Soiza 能跟下来，就真的是一个 call。 哇，我觉得 call 了，非常漂亮的一个 call。 哇哇， Michael Soiza 拿到冠军啦，直接结束。哇， nice hand。 哇， Michael Soiza 真的是，看来我的新偶像又要多一名玩家了，因为的确在这里方片也没有到，然后对顺座也 miss 了。这里 River 的 K， Michael 没有带来任何的改变，太帅啦！我完蛋了，这今年又要被他再度的拉开了。对，有了 Michael Soiza 跟 Ivan Leo 在这前面，要拿亚洲第一好难啊！Pretty good, pretty good. 好，我们恭喜我们的 Michael Soiza， 拿下50万港币买入的 No Limit Hold'em 6 Max 比赛的冠军。伴随着这个冠军奖杯的是1115万港币。那同时，我们也恭喜我们的 Sam Greenwood 拿下了这场比赛的亚军，为他的个人履历上再添一笔大的成绩。同时他也收获了800万港币。对，这也是他目前人生单场最高的奖金。对，舒服开心，恭喜 Michael。 对，在滑雪摔断了一只手，打断手骨，颠倒泳啊！昨天才讲过，真的厉害。哎，这也是算是我第一次看到有手断掉玩家拿到冠军。对，我
我以后去打比赛之前要不要把先把手打断？哎，我手是断过的，哎，我手是断过，对的。哦，所以拿到 EPD 第二名。是在我手段之后的第三年、啊、我手是16年的，哎，15年断的，好像断太早了，对对对，晚点断可能就冠军了。Not really, but you know, just play your hands and you know, one hand at a time. Hopefully it works out well and win flips. You know, that's how you do it. Yeah. It was a tough lineup today. Bring Kenny and Sam Greenwood. They're not easy opponents. 最后一小牌是一个非常牛逼的跟注。But you managed to come through. How was the heads up? Thankfully, it was short. Sam's a good player, so I'm just lucky that you know, I had a good spot. Decided to take it, and it worked out pretty well. It looks like your luck has changed as well. What happened here? Was this a recent thing? I broke my hand snowboarding 2 weeks ago in Japan. Yeah, I had to fly back home and get surgery. 他提到了他在两周前在日本滑雪的时候 Life's all right, you know, here 摔断了手 won a tournament, so everything's good. Things are looking out. Look, congratulations and well played. Thank you very much.Cheers, man. Thank you. Back to you guys. 哇，很恭喜这个 Michael Soiza 获得人生目前生涯奖金最高的单场比赛1100万港币，1115万港币。对。那么我们的传奇扑克的这场单场50万港币买入的比赛就落下帷幕，之后会为大家带来的是100万港币买入的短排赛事。我们这次传奇扑克的济州岛系列赛是在韩国济州岛神话世界度假村蓝顶娱乐场展开，由来自我们宝岛台湾的大亨林晨安以及 PokerStar 的亚洲形象代言人 Selina 还有我阿童三个人接力转播， 对为大家带来所有系列赛的转播。好，我们来看一下精彩的回放，稍事休息，马上回来。那这是 all in 秒 call， 那对这些职业玩家来说是一个很 standard 的情况。这手牌两位玩家的筹码量是接近的，当遇到这样的 call 的情况下，那么这手牌翻硬币的结果将直接导致我们 final table 第七名出局的玩家可能是他们两个的其中之一，因为如果许亮输了这个翻牌，那么他将被直接淘汰，而如果 Soiza 输了这个翻牌，那么他也将只剩下寥寥无几的筹码量，对，大概只有两个大盲的筹码量了。对， King of Hearts， Oh baby， I got King of Diamonds， Oh baby， King of Hearts， I think it's gonna be a dramatic flop。哦，这是一个高张买花面。那这边我们可以看见，现在徐亮暂时领先 Michael Soiza 一点点，对，51。两位的成败比目前对调了一下，徐亮微微领先。好，转牌对 Soiza 来说暂时还是安全的。Eight of diamonds。哦，
那这边我们看见徐亮的依然有13张 odds， 还是有30%。对，我希望河牌能发出一张。哦，一把汗。那非常的遗憾，我们的场上唯一的中国选手徐亮是遭到了淘汰，非常的可惜。我们看在最后一手牌的处理上，他没有做任何的错误。我们看见这个比赛上 9S T 八 S Go 八 S 全九 S 全勾 O 22+。那这里 Jason Kuhn。在枪口位 all in 圈十，然后呢，这里 Soiza 在 hijack 位拿到了一对四，在考虑要不要 call。那 Jason Koo 在这边现在是10个大盲的 all in。那这里我们看见 Brian Kenny 手持的是一对九，也是非常大的底牌。Get easy on me. Flip.那我看见这里是45-54，两队的赢利。This is a great win lose or draw for me. This is a great scenario given that I have a queen and a ten in my hand. 可以看到在 UT 级的位置，圈是同色。圈是杂色，是一手挺边缘的。Balling。那不幸我们在这里开局 Jason Kuhn 淘汰出局，然后呢 Brian Kenny 他几乎又翻倍了。现在我们是还剩5位玩家，这 Jason Kuhn 出局为第6名，奖金。对，我记得在打到第10天的时候，我就是已经蓬头垢面了，已经，就头发都好像在梦里。对对，头发也很油，然后你没有洗头吗？没有时间洗头啊，没有时间洗头，是就是不是就是有2个晚上没有洗，就打到day 4的时候还洗头，然后打完day 5之后。是回去，打完比赛就回去，已经是深夜，然后还要复盘，对，然后再，带上一些，就是在做完复盘之后，可能已经是凌晨4点钟了，然后第二天要10点多起床，对，所以就没有任何的时间，非常累。啊，这里是翻牌前 H 和 AK 是打光了，那他们是没有办法的 ，BVB 就是小盲跟大盲的位置。对 ，BVB 的情况下 ，A 圈是可以当 AA 来打，特别是在短桌。特别是在大盲位玩家只剩下20个大盲的情况下。那这边我们看见 Wayne Bangkok 还剩3个 outs， 河牌什么都没有发出来。那这边我们看见 Ivan Liu 做了个 double， 他的筹码量变为400万，然后呢 Wayne Bangkok 掉到200万的筹码。两边的筹码互换，几乎等于。这是一手非常强的牌，在这个位置，在这个短桌的情况下，而且这是一手 raise 出去可以接得动短码 all in 的牌。来看一看小盲位，选择 call， 那大盲位的 A7 会不会有所动作？啊，直接选择 all in。那 Michael Soiza 他要问一下多少积分牌？那这里基本上是一个，基本上是个跟注啊，果然。那 Ivan 这边是 all in， 差不多16个大盲。哦，我攞到你支七添啊，好啊，大家倾七。
那我们看见这里，Ivan 在被 dominated 的情况下，他这里盈利是34%。对，任何 A 叉都有三成盈利。How are we not have a sweat? 那这边 Ivan 需要看见三个七的 out。任何棋可以让他赢下底池。呜呼呼呼！这转牌马上掉了个棋。那么可以看到河牌依然有三张十，可以进行反超。那我当然非常喜欢 Ivan 留在这张牌桌上，因为他是一个非常好。好，对这个游戏就是更有 action 的一个玩家。对，好，这样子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依然继续我们的五人桌游戏。对，他也是我最喜欢的一位玩家。是吗？对，因为每次看艾薇打牌都是非常精彩。我看你打牌，我也觉得非常精彩。会吗？是啊，我会打得比较稳，比较紧吧。这稳定。对 ，Ivan 打牌，他的那个30分钟，所以我们是同步解说他们剪辑好的影片，跟大家同时收看，同时直播。对，好，大忙 A Buff Call Button 的 All In， 我的 Michael Soiza 暂时领先，可是没有幅度，并不是很大。好，我们可以看一看，56% 对43%。我们看一下这手牌，一个400万的底池。Now you gotta. It's done yet? No. It's. Civil war. You got me, but it's something. I think 893. Yeah, 893 is like. 来，我们来看 flop， 收一张，能不能 hold 住这一个大帕呢？目前看还算不错，那这样子，圈时只剩下19%的权益，而且也没有什么后门花的机会。对。好 ，S high，still good。我们可以看到 ，River， 他希望顶住。顶住，那这样子他成功顶住。那我们来自马来西亚的 Wayne Bangkok 是淘汰在第五名。看一看他的奖金是不是比他手上戴的表要贵呢？应该蛮304万港币，应该和他手上的表差不多。应该是不太够。对，而且第二非常敏感。第二可能是一个50%的加注，那这个 A 九大概是前12%左右的牌力啊。对。他这个考虑，那一定是要做激进动作了。果然。那么他很不幸的撞到了一手钢板。好，现在就看我们的手一展能不能 hold 住他的 S King。手一展在看到对手是 A 叉牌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开心的。对，刚刚就问说 pair 有没有对子啊？对，他很怕对手是一个对子，因为5-5开也不是很好了。对。可以看一下。For a lot of chips as well. Have a king. Double nine.好，我们来看这个翻牌。我们刚刚看到大盲是盖掉了一个 King Jack 了。好，目前没有什么影响。那所以他应该会希望看到一个 Diamond， 让对手 Odds 变少。对。或者直接来一张 K。来一张 Z 结束了。对，来一张勾。哦，
哦，来了一个 diamond， 可是对，他的换了三张八的，对，换多 outs 变成五张了，对，三张变五张，多了两张。那我们看这个 river， 替换掉了他的方片九。啊，没有 ，OK，GG， 那我们 AK 成功顶住，那我们的收益在持续，还是桌上 chip leader， 对，860万的冲，而在这时候淘汰掉对手之后，现在我们的收益在已经非常领先了，啊，恭喜我们的 Rankini 拿到了本场比赛的第四名，奖金是300K， 是心里面又有点懵逼。就是没办法，三人桌有一张 Ace 真的很大。对。那如果能顶住的话，我们就会进入我们今天的 Hands Up。对。Golfers。哈哈。Ivan 是要到外面走走吗？透透气。看这个 flop， 哦，七七五，三个 outs 变五个 outs， 让他的胜率变成有20%。对，五次里面就有一次能够反超。Greenwood 在心里想说：“来，就让这一次成真吧。”我们来看 turn。哇，直接是反超，安慰一下，安慰一下，但是还是有空间。哇，好可惜哦。那么这里是 Sam Greenwood， 这是用一手 A 五 double up 的 double up。成功的翻倍，然后我们的 Ivan Lee 又变成短码，对，大概只剩下13个 V Bar 左右。啊，对，那个我们的那个我们那个 Michael Soy King or Jack， I'm gonna sit here now， don't go anywhere。啊，这个时候目前他是稍稍的领先。对 KJ 同化，那他 all in 大概也是只有12个大盲左右，那 KJ 算是一个可以秒跟的牌，对，他们俩算是非常好的朋友啊。我们来看一看，好，那我们的 S8 是在三张牌之后取得了更高的领先，对，而且对手的背斗的组合也没有很多，也没有什么顺坐。那神龟很开心，有人 all in 对他就是好事，他一定很希望有个 K 或 J， 他就可以直接保送。啊 ，J， 看来我们的，但还好，但还好。我们的 Michael Soiza 还是一个非常的旺啊，看有没有办法顶住呢？可以看一看，一张六、一张十或者一张 A 都能改变局势，没有发出来。Okay, okay. 那么我们今天运势不太好的 ，六是拿到了这场比赛的第三名，我们的季军，同时也收益了520万港币。太毛太多，其实蛮难的。而且对手也是在 turn 有跟住你的一个 bet， 所以他也会担心对手是不是有八。对，可是变成是说他这边如果 all in 的话，就像这边如果 bluff all in 了，其实我能所能代表的牌其实并不这么多，因为我这边如果我有十的话，我可能也没办法 all in， 所以这边就是要么是有八之类的牌，或者是我猜这里他会 fold 掉 K 十吗？我们就要看一下有没有办法逮到一个这么大的 bluff。你在前置位面对一个后置位激进对手，你就非常的困难，因为
你就是会遇到经常遇到这样的情况，对手的一个大的下注，就是让你面临被考试的局面，让你做选择题。可是 Soriza 其实也算是蛮能扛的玩家了，对，不过绝大多数我相信很多人都会被打盖，那如果这一把如果 Michael Soriza 能跟下来，就真的是一个 call。 哇，我觉得 call 了，非常漂亮的一个 call。 哇哇， Michael Soriza 拿到冠军啦，直接结束。哇， nice hand。 哇， Michael Soriza 真的是，看来我的新偶像又要多一名玩家，因为的确在这里方片也没有到，然后对顺座也 miss 了。这里 Rabbit K、Michael 没有带来任何的改变，太帅啦！我完蛋了，这今年又要被他再度的拉开了。对，有了 Michael Soriza 跟 Ivan Leo 在这前面，要拿亚洲第一好难啊！Pretty good, pretty good. 好，我们恭喜我们的 Michael Soriza， thank you， 拿下50万港币买入的 No Limit Hold'em 6 Max 比赛的冠军。伴随着这个冠军奖杯的是1115。好，欢迎回来，传奇扑克2019年超高额买入豪客赛。好，我们现在就要请我们的阿童来鉴定我们的 Richard Young 的那一块 Richard Miller 的手表的价值是多少呢？哎，我看不太出来。哎，不过它的表面是镶钻的，蛮钻的。对，我记得好像换了表带，这上表带好像不是这个颜色。对，这因为他们的表的那个表盘和表带都是可以那个替换的。就是一块表盘可以换很多很多不一样的表带。好的 ，Richard Young 在UTG 加一选择了 All In， 他的 A8 不同花，差不多是18个底注。对，这场比赛是在济州岛举办的传奇扑克系列赛，目前进行到的100万港币买入的短牌比赛，这是这场比赛的 Day One。目前的前注已经来到5000-10000。在长牌里面 ，AJ 是一个 easy call 了。那短牌呢？这边是不是也要再 reshuffle？ 36个 NT， 有点多，有点边缘吧，有点。那对上18个 NT 的 all in， 其实问题不在于他这手牌能不能 call， 后面还有多少人？对，问题在于后面。而且这里 Richard 是在直接在加一位置打出来的啊，他选择跟他做一个对抗。The boss 选择 reshuffle all in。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毒王，对，我们这位是我们在中国人气非常高的 Tom Wang。看一下 A8 和 A 勾之间的对抗 ，Flop 就拉出来一张勾，但是，啊呜，直接来到了一张六，变成了一个顺子。对，那在短牌面 Ace 是可以当五的，所以我们在这个 Flop 中了一个顺子，在 Flop 是有两头卡顺，卡六卡九。可以看到这里又拿到一手88，选择令
is my ante, right? Yeah. Is that on me? No. 来吧，我们来看一下短牌 Tang Duang 的短牌有没有跟他的长牌一样打的一样的疯狂。短牌是一个非常适合激进玩家的游戏。好，我们的汤多旺击中了一个三条，一个三条勾。我们的 Mikita 在没有 kicker 的状况之下，把他的顶队盖掉。阿伦啊，你拿个帽里边啊。啊，那这里八八应该也会选择直接弃牌。好，我们的 Mikita 在 Hijack 用一个 A6 不同花选择 All In 的11底注，那我们的是22个 NT， 这里两手牌都是可以 call 的。对， Watson 有一个 A9 同花，选择一个 Reshove， 那我们的 Richard Young 选择盖牌。我们现在 A9 还算是好，在 turn 在 flop 就被击中九胚了。我们 Mikita GG 了吗？他三发子弹要用完了吗？按照屏幕而言，哦，还有他好，手上还有两发子弹，所以这是他的第一发。对，所以他现在要再用掉一发子弹。在我们的场上是六人桌，对，标准的六人桌，对。重新买入的 Mikita 拿到了一个 Aces， 他只可惜的是他刚刚那一把输掉，所以只剩下十个底注。其实应该蛮有可能直接 All In 的，因为筹码不是太多。在加二的位置，他选择 Limp 或者 All In 都可以。对啊，那后面后手有点少啊，
那我觉得可能还是选直接 all in 吧，死钱都已经有35000了。对，直接选择 all in， 看看后面能不能有对手能够跟住他。有点僵，并没有。哦，没有人跟。对，没办法跟。十八这手牌太过边缘。对。十八不同花。你看十八不同花对上 Aces， 居然有33%的胜率。对。这压制真的是。他现在考虑的是他的范围里面是什么。因为如果他判断对手是两高张的话，这里他已经付出了两个底注，但还是稍微的边缘，有点吃力。Still 30% of the stack increase. Yeah, and be upset about it. Yeah, that's a good option. Anyway. Oh, 我们的 Mikita 看来要再 all in 一次喽。刚 all in 完 S， 现在这一把是 Jack Queen Suit。那在12个底注，我觉得也是一个蛮适合直接 all in 的牌。他选择 all in。哇，两手，那这里 K 圈是选择跟注。在 K 圈是选择在一个 reshove 60个底注。哇，这算是 dominant hand。还算不赖。好 ，flop 没有什么影响，他的 king queen 还是领先，有75%的胜率。哇，来了一张十，让他的胜率提高到25%，有一个双头顺的机会。没有发出来。哇，这个短牌面用 K high 赢真的蛮难的。K high 获胜。对，在短牌里面用 K high 赢真的蛮难。好，我们的 Mikita 剩下最后一发子弹。他在想说，为什么不是上一把 JQ 这一把 Aces？ 对，顺序错了。顺序错了。Expensive gamble to go in the last level. 排序来的不好，为他带来了66万港币的损失。是。Yay! Richard Young 这边有一个 S King， 他选择 limp 还是加注呢？对于这个底注来说，这里可以 limp。All in， all in。他选择直接 all in。圈红桃跟住，这个勾圈红桃也算是一个蛮好跑一把的牌，
那我们现在看不到 Tom Duong， 他拿什么牌在想呢？Tom Duong戴上了他的帽子，这传奇复刻的。好，我们知道他的手牌。Duong近几年，听说他短牌好像也打的还 OK， 比较多了。对，他打，所以好像打蛮多短牌。对。好，东东选择盖牌。我们可以看一下。好，接近是四六开的牌。这 flop 怎么出来这么早？好，好 ，J 六七，刚刚是提早先把 flop 发出来，对手 hit 到一个 jack， 但依然是不容乐观。好，草木现在还是有二八开，对，六高，啊 ，river king 拿到了，因为在短盘里面 ，out 是非常容易发出来的，对啊。六张牌将近快 20%。 好，我们这一桌的 Tributer 是 Michael Weston Wetterson Michael Weston， 他的有150个前注，75万的筹码。汤多旺是我们这桌筹码最少的，但依然拥有38个前注，也是可以继续健康的游戏。短牌应该没办法打成奥马哈吧？牌要不太够用。没有办法，没有办法，短牌打不成奥马哈。短牌打奥马哈不会变什么样？短牌奥马哈，我想想，几人桌可以啊？一共36张牌，要36张，放掉5张 board， 那31张，每个人4张。每个人4张，还是可以。四六24，再加上7张，31张，还是可以。还是可以。还是可以。七人桌也可以打，只是不知道打起来会怎么样，没看过。对。Weston 这边会不会跟住呢？因为在短牌游戏里面 ，Ace 其实是一张蛮重要的牌。嗯。有一张 Ace 基本上就会有四成的胜率。加上三张烧牌，正好可以打七人桌。对，每个人四张牌，那七人桌是28张，28张加三张烧牌以及5张公面牌，刚好发完。刚好发完。哎，现在找朋友来玩玩看，好看会发生什么事？短牌奥马哈。对，大家一直推吧。可以说大亨发明的短牌奥马哈，那也要 put limit 啊。对 ，put limit 的短牌奥马哈。对啊，因为不然的话，短牌这四张会显得太大了。对。这应该是每手牌都可以翻前后零，对吧？对啊。这个牌力尺几乎应该是只有，最多是64开的差距了。这真的不知道，没有，这不知道怎么玩。对。变成可能变成纯饭后游戏。Debruce 12个底柱选择在拿 JQ 选择 ZO in。好，汤多旺一样没有什么表现空间。对。他到现在好像没有拿到什么牌。没有什么牌可以玩。对，很耐心的在等待。You rebuy only if you bought in for like 3 bullets or something. Just normal, you can only rebuy till the end of level 8, like the planet. Yeah, yeah. But level 9, you're allowed to rebuy if it's your third bullet or more. Yeah, okay. Seems like a nice, like. That's good. If someone gets an extra penny or two equity because they're in for 3 bullets, like, fair enough, right? Yeah.
And it's because there's so many yeah. We're on camera, but there's a lot of big gambles that aren't in yet.